之前你们都说我做的飞机性能一般，和玩具没什么区别。今天教你们做一架在海拔5000米也能垂直起飞的水上飞机，性能超强，爽到离谱。既然是高性能飞机，那么电子设备一定要用顶级的。首先把打印好的图纸贴到魔术板上，切好全部零件，接着组装机身和机翼，在缝隙处打胶，防止进水。接着用激光切割机制作电机座，然后安装电机。这个无刷电机的最大拉力超过1200克，但是它的自身重量只有35克。下面用电烙铁焊接电条，安装舵机和尾翼，检查舵面。因为飞机要在水上起降，所以接收机要做好防水，电条也要做好防水和散热。安装电池和螺旋桨。最终飞机的起飞重量是333克，准备前往第一个试飞点。出发，前往拉萨市，全程3098公里。你对自由的向往。我们现在到了海拔2000米的云南大理，下面看一下在2000米这个飞机性能怎么样。哇，感觉2000米没有什么压力哦。掉个头做几个动作看看啊，星斗，没问题。垂直爬升，小意思。那我们就回来了，准备降落。啊！掉到水沟里去了，精准着钩，没事。飞机一点事都没有。飞机图纸我已经分享到闲鱼了，最近大家都在用闲鱼卖闲置，很多都是90成新甚至全新未拆封的，价格特别划算。我也经常在闲鱼卖闲置，点链接搜完魔堂的闲置就可以找到我。接下来我们去海拔更高的地方挑战一下，走。好，我们现在到了318国道的狼芜湖，这里的海拔是3900米。下面我们看看能不能直接在湖面滑跑起飞，走。不错，水上操控很灵敏，我掉个头。小意思，3900米，好轻松啊，完全没问题。来个低空冲场啊，贴着水面冲场，来。起，直冲雪山，拐，收油，滑翔。可以哦，这么高也能滑翔哎！试着准备降落一下啊！哇，降落了，掉个头继续走，差不多了。哇，垂直拔起，俯冲，哇，拉起，掉个头。好，差不多了，我们降落了。哦呀，哈哈哈！回来。好了，好了，我们前往下个地点，走。谢谢。我身后就是海拔5200多米的白马雪山，看看我们的飞机能不能在这边飞啊！准备开始。走！哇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可以飞啊，完全没问题。绕一圈，对准雪山，看看。哇，
做几个动作试一下啊！垂直爬升。我操，5000多米都能垂直爬升，太秀了！调整一下，来个筋斗。差不多。可以，不错。好，我们绕一圈下来了，加油！哎呀！